今天冠利机械非常荣幸受邀参与一场关于 ESG 永续经营议题的研讨会。在现场，我们与来自各行各业的企业主热烈交流，大家都有一个共同的烦恼：碳排放压力已经成为经营上的一大挑战。但令人振奋的是，我们也发现许多合作伙伴其实手上拥有超多政府补助资源。无论您是想升级设备、改善排碳问题、开发新产品、导入绿色设计，只要有想法、有需求，冠利机械都可以协助您整合资源、对接补助。有想改善的软硬体设备？想了解能申请什么研发、设计、设备补助？想踏出企业永续第一步？欢迎私讯冠利机械，让我们陪您一起前进低碳转型之路。